大家好，这期聊一聊从我们猫舍你会接到一只什么样的猫猫。这是我们的种猫团队，所有种猫均通过遗传病基因检测，检测合格才会加入繁育计划进行科学繁育。每一只种母都会安排足够的休息时间，我们的每一只小猫都能追溯到它出生时的视频。我们只出售自己猫舍繁育的小猫，刚出生的小宝宝超级软糯，从出生第一天开始记录小猫每日的体重变化，及时做出调整，让小宝宝健康成长。这个阶段小宝宝生活在产房里，由猫妈妈照顾，小柔姥姥辅助照顾，还不满月就每天抱在怀里撸，让小宝宝从小适应和接纳人类，根据宝宝情况人工补奶，让宝宝更健康的成长和过度辅食。满月开始扩大生活空间，满足仔仔玩耍，小仔仔开始学习使用猫砂盆。